安住戒中啊，就像本来我很喜欢吃肉啊，但是我认为佛法告诉我们要慈悲吃素啊，这样也可以健康啊，那你就要去做嘛。啊，这个戒分作断恶跟修善都要做，度众生。菩萨戒念一下，愿断一切恶，愿修一切善，誓度一切众生，不能一直活在断恶啊。一般人说我不要，我不要，不要。菩萨是我要，我要，我要，我应该去做啊！而且做的同时不分别，不是针对某一个对象，不是针对某一个宗教。你既然对你的狗这么好，你要对所有动物；你既然对动物好，你要对所有有情都好，而不是怕鬼。所以安住这个戒。第二，博闻正典，不杂邪论。那各位一定要看佛经啦，啊，去看去听。这样你才会有思想的坚定，然后呢，不要因为这样就很喜欢。现代人很喜欢研究政治啊、世间，佛教也没反对。佛教认为你不懂了世间的这些经营的方法，你如何推动佛教？但是你必须以政论、以佛教的政治政见为了解，然后善用这些技巧可以。三，闻佛经法，能勤读诵。我为什么要把经典都整理短短的？因为希望各位。有时候整部经典你不想看，但是这经典里面有20条重点，那你就多读几遍吧，10遍、20遍。就像我到每一个地方，我要讲一遍，读一遍，我很习惯。就像各位刚刚去放生，我就先跑一天啊，绕一绕，知道我到后面就把这一本全部要读一遍，啊，我要把握时间，所以不知道跑到哪里读，反正躲来躲去，啊，但是我一定会把它读一遍，然后读一遍以后。我知道下午要讲，虽然各位听得很无聊，但是至少哪一些对各位是重要的，是重要的，我必须找出来，啊，那对我自己帮助很大。所以闻佛经典，能勤劳读诵，就像你每天要念阿弥陀经，每天念阿弥陀佛，每天放蒙山，这个叫勤吧。所以你已经受持的经典，就像很多人把普贤恨愿品都读熟了，甚至背下来。但是却没有看整部华严经，也很可惜啊。所以那各位啊，能勤读诵。第四，常乐独处，顺远离行。那修行人不要怕寂寞啊，怕无聊啊。这个乐独处并不是孤僻，而是你经常在思维佛法，这样你才能够入众度众生。怎么跟大家合得来讲佛法？就像我这个人，我经常必须跟很多人吃饭。但是跟我吃过饭的人，我都没有浪费半分时间了，我都没有这边五四三二一聊那个五四三二一，我从来没有的，我都是利用对方的讲话的喜欢，然后去谈入佛法，这样。就像今天那几个老板跟我们做，我马上说哦，修1000世才可以同桌坐呢。他说什么意思？你没有听过500世同船吗？啊，对啊，所以1000世同桌啊，所以因缘很深哦，这样。然后他就高兴一点，哦哦，我跟他老公说，老公，你看1400哦，跟这么多出家人吃饭哦，对不对？然后就要开始聊了，你在做什么？为什么要吃素？有的没有的，拍喵，对不对？我已经讲话讲到沙哑了，下午还要讲，中午还要讲，啊，而且那个时候又没麦克风，讲完还要拍照，还要微笑，对不对？就是这样。没办法，所以我常说我像一个老舞女啊，陪人客又来又去，好吧，来跳舞吧，没办法嘛。但是你不这样磨练，你怎么做菩萨？我孤僻啊，我假崩卖高啊，恭维啊，阿弥陀佛啊，那人讨厌鬼不要来啊，吃饭要微笑，还说好吃好吃。老板要赞叹一下 ABC， 哇，好吃就是佛法，讨给欢喜，对不对？他马上布施2000块，支票给色大姐2000块，随喜功德。然后叫我，哎，你们有做烟供？有，师父，不是你来做，我天天做烟供，跳，他做很大盘，很大盘，我全部带隔息，你看，做很大盘，就是希望他不要退转。改一打贵公，哎，你哪家家哈？这间外餐厅，对不对？因为他们在6楼嘛，这个烟供一做，风一吹，海风还看得到马来西亚，所以人家都不感觉他在做烟供，啊，
封墙的地方，所以各位，如果你住顶楼封墙，你烟供再怎么做也没人知道在冒烟，但是有味道就好嘛。啊，他每天做，每天做，所以我要鼓励他做。像今天中午他叫我去那边吃饭，包括我能不能不去？我在这边不是很好吗？啊，师父，我们花了60几万重新装潢呢，你不来一下吗？添了60几万，只好去了。水洗一下功德，我最检查最重要，有没有做烟供，对不对？因为要利益众生，所以你要用各种方法。我这样讲的意思啊，人生不要孤照乏味，一定要让别人跟你在一起觉得还有一点快乐，对不对？你们戏要切我嘛，我的笑个戏，要这样，对不对？我的欢喜个戏，丢感情 ，OK OK。啊，所以我想各位越痛苦才会越幽默，了解吗？因为太痛苦了，啊，因为痛苦才需要佛法的甘露，了解吗？但是不要再给别人再大的痛苦，已经够苦了，就不要再抱怨了，好、啊、吗？好不好 ？No complain， 您安我引导不？我叹气不？对你有好不？感恩啊。反正结婚20年离婚了、啊，干完了，就是这样嘛。所以第四，所谓常乐独处，是你要懂得安慰自己，保护自己，不让自己起心动念。常乐独处，这个独处不是孤僻脱离世间，自己在任何时间都能够自己安慰自己，啊，能够自立，能够断灭自己的烦恼，叫常乐独处。哪怕你得癌症，还在常乐独处。然后呢？就不会执着世间的，远离形式，我不执着这些东西、啊、因为世间本来就是空无自性的，我要安住在这样的物无缘。各位呢，三轮清净、解法界、所以希望所有众生都能够悟到这个无所攀缘，乐独处，独处是一种出离心，那菩萨就应该有这个四法，你能够在成佛的菩萨道里面不退转，持戒看经典，勤读诵，保持出离心、啊、各位要不要赶快成佛？要要要！不要结婚，要成佛；不要赚钱，要成佛、啊、钱不钱，个人因缘。我跟你讲，有福报的人不用赚钱，了解吗？所以没福报的人，你再努力也没用。你学佛，你就会慢慢了解佛法，会就不再起心动念，随顺因缘，你就会慢慢随缘。我想有钱没钱不是你努力来的，健康也不是努力维持来的，啊，它是本身的自己的业，就是不会生病，本身的业就很容易生病，会生病的人喝个水也会拉肚子，对不对？因为你会有很多种理由，也不知道为什么。但是我们只有一个目标，我一定要赶快成佛。为什么要赶快成佛？再念是众生太苦，苦得不得了。我早上跟各位说呢，看到海要想什么，你光想你就看不下去了，你就很想帮助他、嗯、啊，找任何地方都有任何众生在受苦，你光看一棵树啊，你就会哭，因为这树里面，这个树长300年，它里面这个树精就要被关在里面300年，然后每一片树叶都是一个众生，每一片树叶都有不一样的众生、嗯、啊，因为他们没有办法，这是他们的痛苦，然后他都没有离开这个范围，你把米丢在这边，他就吃不到。所以佛陀说，你要丢米就要丢在树下，撒给他撒一点水，然后烟供粉更好，他吹过去他还可以吃得到。那是因为一棵树就几百亿的众生，然后有形的变成蚂蚁，慢慢变成小虫，然后这些树鬼如果超度了，就变成这一棵树的鸟，这样，他就附着在这个树上。所以树鸟可以跟树精沟通，因为他们是亲戚，现在我变鸟。你变树这样，所以你再一直给它思维下去，一棵树就是一个宇宙啊。你不会去欣赏它美不美，你只是看到它的本体是个苦这样而已。就像你看到一个人哦，现在他18岁很健康，但是你看到他是个苦，因为他一直在痛苦的贪嗔痴，在轮回的状态里面，一直在造业，你不会去欣赏他的外表，这个叫离一切相，看的是他的本体。那各位要学习这个。所以因为众生太苦太苦、啊、就像我每次来看到新加坡，哇，房子这么多，哇，这么高，人这么多，可怜哦，还不如住在马来西亚，土地大一点。
啊，但是因为大家喜欢在争啊争啊争一个成就啊，所以大家都把自己关在一个笼子里面，把这个笼子盖得很坚固啊，这样。所以因为大家都有一个比较性，所以你要去思维这个，所以为了他们我要成佛。那为了成佛，既然有这个果，我为了成佛度众生，所以我要种什么因？那佛教讲来讲去，这个叫什么？来，发菩提心，深信因果。请记住啊，发菩提心，深信因果，你一定要读诵大乘，这样了解吗？进一步还要像我们这样努力的推别人，你才可以上品上升。你是发菩提心，深信因果，读诵大乘，劝进行者，劝人家了解佛法怎么去做，所以你一定要讲。读地藏经，读完以后，你不能你一个人读，你要吃饭走路的时候，把地藏经的精神告诉你的爸爸，告诉你的儿女，告诉你的朋友，这样啊，他不可能去读那一部经的，他看到经就很讨厌，甚至他有100个理由不去看，但是他必须透过你的生活来告诉他地藏经的意义在哪里，劝进行者，进行就是一个轮回的众生，乃至他想离苦的众生，你要去劝他。所以我们现在就是按照这样深信因果，读诵大乘，知道怎么去做。既然你要发菩提心做菩萨，那这些经典你都要看。第一个，菩萨应当随，随就是跟随学习善知识，善知识者为诸佛事，所以每一个佛的经典你都要看，药师经、楞严经啊，佛乃至讲的不一样的各种的利益众生成佛的方法。当然，如果你能够把你的师父、上师当作是佛、菩萨的示现，那是你的福报。但是这个世界有太多佛菩萨的化身在利益众生，所以首先一定要亲近善知识，学它。然后亲近的时候，你要把这个善知识当作是个佛来看，因为你要升起100%的信心，你必须这么做。而且告诉我们自利利他的般若蜜，那这个还是菩萨的善知识。所以我去缅甸、泰国，还是看到很多这些僧文僧他们在讲如何推广素食，如何让社会年轻人。我觉得泰国这一点做得非常，年轻人学佛特别多，而且呢，他们的场地都非常现代化。然后呢，我还参加一次跟树，让树出家。我以为那什么意思？原来把树绑一个皈依三宝，树你出家了。所以泰国的树很喜欢绑一个红红的，大家就拜啊拜啊拜啊，那个叫这个树已经出家了，然后赌博的也去拜，什么也去拜，但是他就让树出家的典礼，意思是什么？他讲的是平等，人也好，树也好，然后都让他能够有解脱的机会，所以这样的人也应该清净供养礼敬，千万你不要说。他虽然是一个为了解脱生死的，但是他读大圣经典给你讲里面的意思。各位这在家人多亲近真实出家的人，出家不是说李光头叫出家，不一定，出家讲的是心态有出离心，心态有大悲心，亦应亲近阿兰若法。阿兰若法就是一种独立的方法，就是不执着世间。阿兰若就代表就像你住在山上一个小房子叫阿兰若处，甚至你在家里有一个小小佛堂，也叫阿难若处，这样然后你可以在那边打坐啊、拜佛啊，非常好每天一定要让自己能够关照自己，你要脱离男女的欲望，尽量减低吧然后，那你就不接近男人女了，不能这样说，就是说你今天动机不是为了感情、为了欲望，今天你跟这个男生讲话、跟这个女生讲话，是希望他能够更学佛，那是可以的。但是如果你是一种欲望执着，那当然就不好了。所以意思叫我们走路解脱独立自在的方法，不要去混浊的这个女色，包括财色名食睡都是了只是女色代表最强烈的欲望，男色代表最强烈的欲望。大智慧令众生到彼岸，记住众生有百千万亿众生，所以你要学习帮助百千万亿众生的方法，这个叫摩诃般若不是说光讲一个空，而是万法一切众生。简单的说，今天我看到这个人如何让他进入空性，他本身贪嗔痴烦恼习气是什么？
如何知道，然后让他进入空性，这是一种智慧而已啊！啊，男人怎么度，女人怎么度，有钱人怎么度，没钱人怎么度，猫怎么度，狗怎么，鬼怎么度，天人怎么度，天有欲界天、色界天、无色界天。